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桑杰。那今天这一个影片真的是非常非常特别，因为我们即将开辟一个新的系列，就是我们要来挑战最经典的厨艺书籍《法式料理圣经》。那这本书它会这么的经典，就是因为它是美国史上第一本在家也可以做的法式食谱，有名到甚至连梅丽史翠普都为它演一部电影，叫做《美味关系》。我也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可以做完，因为你看它。这么多食谱，好吃耶！那这系列第一集，我们开始挑战吧。那我们今天要做的菜色就是这本书最著名的食谱——勃艮第红酒炖牛肉。那我们自己呢，还在配上马铃薯泥，当做今天的宵夜。快饿死了。你忍耐。那勃艮第炖牛肉呢，它有两个部分要做。第一个前置作业，你要先熬高汤，第二步才开始炖牛肉。那我们现在处理桌上这个熬高汤的材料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把洋葱去皮对半，切大块啦。那我们今天使用的刀具跟砧板呢，都是我们的干妈叶天百年制刀提供的。叶天百年制刀呢，它其实在台湾很早期农耕那个时代。你们家以前是种农的吗？有种菜、养猪，还有种地瓜。那你有可能家里用的镰刀啊，或是中央房的刀，甚至是你阿祖阿嬷都会用的厨房菜刀，都很有可能是叶天做的哦。我小时候好像也玩过哦。所以叶天制刀呢，是一个台湾非常传统的百年老店，相信它可以在我们这次的挑战提供非常棒的助力。再来呢是带皮的胡萝卜，我们就是一样给它切大块，食材全部摆进来放好，还有我们的牛肉。那当然这个牛肉是牛杂肉啦，你有牛骨也可以，可是因为我太晚去家乐福了，所以我买不到牛骨，就直接买牛肉炖好不好，就是这么重本。当我们都已经摆好之后，就把它送到烤箱里面烤30到40分钟就可以咯。虽然呢我们的东西已经放到烤箱了，但是我们还有一些东西要备哦。首先呢，我们先要来把西洋芹切大块，这个呢是我们等下后续熬汤需要用到的东西。做高汤的香料袋，带皮的大蒜丢到这个卤包袋，还有巴西粒给它折一折丢进去，再来2粒丁香，1/4小匙的百里香，还有1片月桂叶。那月桂叶呢，是你在熬高汤非常常出现的一种香料。那我们现在一样也是用这一把主厨刀切长条之后，再把它切碎。刚刚烤到一半呢，我去找大烤盘，终于被我给找到了，所以现在我就把它拿出来。肉已经烤稍微上色之后，就把它放到一个大锅子里面。接下来我们再把水淹过食材，让它熬煮，变成超美味的高汤哦。开火。现在我就来把上面的浮沫给它捞起来，这样子汤才清澈又干净哦。要多干净？跟我一样干净。那没办法。都捞完浮沫之后，我就把香料袋还有西洋芹给它丢进去。现在就把盖稍微盖住，但是你要留一点点空隙哦，不然它里面的温度会太高。我们要让它处在一个泡温泉的感觉，把精华全部逼出来。谁要泡这种温泉？你要进去吗？哦，不要不要不要！泡温泉要泡多久啊？大概泡3到4个小时就可以喽。被煮来吃吗？喂喂喂，你怎么可以直接踩在干妈上面呢、啊？你再这样，我就用干妈处理你哦。你看，连我们家猫咪都能感受这个食谱的魅力。我可以看一下食谱吗？看一下嘛。OK， 现在要来准备炖牛肉的料，我要来切培根。那书上是说明还有0.6公分、3.8公分的宽度。
家介绍一下这三把刀不同的手感、不同的用途。首先我们先来从你妈妈最常用的开始。那像这种刀呢，我觉得其实它就没有特别设限一定要切什么，面积够大，不管切丝瓜、南瓜、地瓜还是什么猪肉都可以用。那再来第二把刀呢，专业主厨他们最喜欢用的刀型，像如果你要用鱼肉的话，这一把会比较好用，因为它前面是尖头的，你可以去做剔除的部分。那这把刀呢，它就是水果刀，它比较适合拿来用在你手上就可以完成的东西，削苹果啊，或者是马铃薯皮都可以用这把刀。这块砧板呢也是叶天的，那使用这几天下来，我跟我妈都非常喜欢，因为它超级有质感，它是用实木做的，它是很有重量的，我可能砸门门它等下就会死掉了，而且它边角都非常平滑，你不用担心你的手会被它扎到。当你在使用这块砧板的时候，再配上这个美刀，我跟你讲，你真的就是厨师好不好，酷谁都有了，就只差你的功夫，就可以当一个超完美的厨师了。好，我们现在来把培根丢到滚水里面烫个10分钟。OK， 当你的锅子冒烟的时候，你才可以加肉哦，这样它才不会粘锅。把我们的牛肉给它倒进去，还有刚刚穿烫好的培根，加入我们的胡椒，还有盐、面粉。接下来我用烤箱把这个肉稍微给它烤一下，进水。烤好之后，我们就来加入番茄糊，要来加红酒了，终于开始要迈入成功的步伐了。哦，好香哦！努力是没有白费的。但是还没吃到就不知道了。把刚刚已经熬了非常久的高汤给它加下去。再加入大蒜、月桂叶还有百里香，微滚之后我们就可以盖上盖子，关火，送到烤箱里面烤2个小时。2个小时，9点半，没有办法，这个需要时间的等待。客人都跑光了。好，就算你把牛肉送到烤箱了，但是我们还是有配菜要做。那我们的配菜呢，就是奶油炒蘑菇，一样用主厨刀来把这个蘑菇给它切厚片。这砧板声音很好听，来唱歌是不是？接下来呢，我们来切它的爆香料，就是红葱头。我果然只能当吃东西的人，不能当料理的人。我知道，像如果你是用利的刀子在切这种蒜碎或是红葱头碎，你就不会觉得砧板湿湿的，被剁烂的感觉，它是非常干燥的。来炒蘑菇，我们现在加一点橄榄油、奶油，蘑菇也加进去。炒到上色之后呢，我们就加上我们的红葱头碎。除了蘑菇之外呢，我们还要再做马铃薯泥。马铃薯都煮好之后，我们现在要来把它过筛，这样子呢，马铃薯泥的口感才会细致。把我们的马铃薯放在锅子上面加热。最后，我们的炖肉已经好了，我们要来把它过滤，把里面的肉夹出来。怎么办？这些会不会做一集就没有第二集了？我快死掉了！最后呢，我们来把奶油蘑菇倒到肉里面。
来到我们的摆盘时间。好久没摆盘，我有点紧张。好嫩，不够可以再续哦。哦，真的太好了。那蘑菇很好吃哦。那你们觉得这道菜等了一整天值不值得？嗯，值得。值得啊。嗯。可不可以有点笑容啊？看起来超爱。太饿了，先吃饱再说。很饿哎。对啊。有些甜味，你有加糖吗？都是用蔬菜去熬的甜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棒。这马铃薯你真的会越吃越刷嘴。换我来吃了，厨师永远都是最后吃的那一个。太感动了。嗯，马铃薯泥很好吃，像不像在餐厅吃饭啊？像啊，可是餐厅应该没有狗吧？没有，这是我们的食材。经过这一整天呢，我很高兴可以跟大家说，我终于挑战成功了。希望以后有更多干妈可以支持我们拍这种高成本的系列。那你有几道菜啊？这是个好问题。总共有812页，大概有500多道菜。我真是，我可能要做到我变阿奏的时候才能把这本书做完吧。今天能做出这么棒的料理呢，要多亏我们的叶天百年之道干妈。叶天之道从老字号品牌结合现代质感，如今打造了一款家用的专业厨刀，就跟我们今天的法式料理圣经一样，在家也能拥有专业的高质感。那他们的详细资讯呢，我通通都会放在资讯栏，有兴趣的人可以去看哦。想要看我下一集在做怎么样的法式料理的话，直接在底下留言告诉我哦。那如果你喜欢今天这集影片的话，记得订阅我哦，可以小铃铛，再可以的话记得帮我按个赞哦。非常感谢你，如果想要知道更多的个人生活，想要我做什么的话，记得追踪我的 IG 哦。好啦，我们下期影片再见，拜拜。好，拍完了。